分分钟需要你的曲作者林子祥与词作者郑国江私交很好，同是街坊的两人每天都起很早，经常相约吃早餐并交流歌词。林子祥在美国追求一个女孩子，为此创作了这段旋律，交给好友郑国江。郑国江问他想写什么题材，林子祥说：“帮我写首情歌吧。”哇，你要这样是吗？林子祥回忆，当时写这段旋律时灵感大发，还写了几句英文歌词，大致是驾飞机载你环游世界之类的。这给了郑国江灵感，飞机已经不是稀罕事物了，应该升级，就写扎火箭吧。你是自动切换了粤语那三个字？没有啊，是普通话。你刚刚扎火箭，就写扎火箭吧。是念扎吧？不知道，不重要。我觉得每个文字都很重要。好，对对啊，是。两人相约递交歌词的当天，郑国江在早茶店灵感怎么这么容易灵感大发？郑国江在早茶店灵感大发。嗯，在车水马龙之中，写下了如此经典的歌词，最为人称道的那句“咸鱼白菜”。也好好味。哇哦，郑国江笑称自己是老土旧人，常把咸鱼青菜为两餐挂在嘴边，于是把这种寻常烟火味写进歌词，青菜不合音调，改成了白菜，讲究人白菜。看看人家原唱怎么演的。